我们今天来到森林公园，我们今天要玩，然后等一下玩完了去玩游乐设施，等一下玩完我们会去芭乐。今年我们也来看大安杜鹃花季。哇，所以有很多什么？花，杜鹃花，弄得好漂亮哦。演的好像蕾丝。好，2022年台北杜鹃花季。你是在弄防蚊液吗？对啊，你想拿来录影。哦，今天我们要去大安森林公园。你要那个？哦，好。今天我们来到大安森林公园，等一下可能会去采草莓。我们先拍一下防蚊液，因为很多蚊子。当然也没车架。妹妹，你那样会掉下来哦。姐姐叫你，来，妹妹，我还没看到你弄喷出水。Go go go！ 踢不了。有喷吗？哇 ，Good job！ Are you tired？ 哇，正恩，好多哦！你看这边就有好多杜鹃花了，这是靠近大安森林公园2号出口。我们来看。走到那个树干后面去后面。沿着这一条都是杜鹃花耶，还有刚刚的，还有很多街头艺人。这医院这边还有一个，好可爱哦！你要不要去拍照？对啊 ，LOVE， 你要不要去拍照？是没有，哎，这个 Cinnamon roll， 爸爸讲，来你去。1、2、3，好。小羊。今天天气很好啊。对啊。你看前面很多花耶。哇，前面都挤满。上次我们是 AI 课程，然后结果来的时候都还关着，然后今天哇，它那里的花都种好了。哇，杜鹃品种小屋。哇，也太多人了吧！它每个季节都会有新的花。现在是杜鹃，这是绣球花吧？这是绣球花，上次也是绣球花。哇，你们要拍照吗？啊？嗯。来，你要不要拍一张照？对，拍过啊。1、2、3。他爸爸拍过了。哦，好，很漂亮。一张帮我们画。这个照这天呢，
刚刚那边是绣球花，这边就全部是杜鹃花了。可能周间来比较好吧，周末来也太恐怖了。在中间帮你拍一张嘛，先这样，快点。哇，这边沿路都是绣球花跟杜鹃花，很漂亮哦。漂亮吗？超美的，它有各种颜色。它以前这两棵树都是莲雾的树，它到夏天慢慢到夏天的时候，它会有果实，每次都掉地上，然后呢掉地上都破掉了。哇，那边沿路都是杜鹃花吧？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大圣公园的游乐器材这边，它的游乐器材才刚刚装修好，以前它装修了很久，然后呢都不能玩，差不多在疫情的那时候。然后旁边有一个溜冰场，它可以骑，它骑4个轮子。大安森林公园 on a Saturday。三荣，我们在这边 picnic 哦，这是花市买的伦敦糕，还有这个他说是水果9层糕哦，还有这个我不知道叫什么，等一下问。刚我吃了，你觉得好吃吗？我要吃看这个。那你要咬咬看吗？好，你等一下哦。这叫9层水果，刚刚还有个黑糖口味，你看看好不好吃？好吃哦，什么口味？像 Jello 吗？还是像蛋糕 Jello。真的哦，好吃哦。我还怕你不喜欢呢。那是什么水果口味？我不知道。每个不同口味吗？你可以帮我。你跟我说有什么颜色？咖啡、白、黄、绿、紫、白。哦，他说这是古早味的，在花市门口。周6建议大家不要